次的黄瓜这么大就给它摘掉了，因为如果不摘掉的话，就会影响其他小黄瓜的生长。这样的黄瓜又嫩又好吃，摘了也可以。这个小番茄，这个枝条都倒下来了，可能是这个雨太大，然后又起了这个大风，没有给它捆一下，现在就去把它绑起来。哇，这漂亮的红蚕花开了很多喽，下完雨之后看更加的漂亮。一堆，是不是很漂亮？为什么要往下垂呢？往上不好吗？害羞啦。这一盆亚伯又开了很多花，哇，这个花朵是很大很大的，现在就把它给剪下来。这个时候是不是非常的漂亮？哇，很像这个玫瑰哦，而且又很香，我很喜欢这个亚伯。美不美？这一朵开了很久的红龙也给它剪了，这个红龙真的是很耐开。真的很漂亮哦，看中间还是那么的薄。今天的收获还不错吧？漂亮的花，再加上可口的水果黄瓜。把这个漂亮的花插在这个瓶子里，可以观赏更久哦。漂亮吧。